然后对，因为之前我听周登讲，因为前几个月我们都在线上拜六周末嘛，所以呢，每次周登都会讲说，因为磨牙可能都是关系到我们的那个自律神经，对吗？所以呢，这个磨牙的情况其实是我很久很久很久的事情了，因为呢，每次在出差工作的时候，在酒店跟同事一起同房的话呢，他们知道我的，所以他们一定要早一点睡，不然的话，因为可能我们在外面跑动的话，一整天都很累嘛，所以呢，但是我是睡得很香的啦。然后他就跟我讲，因为他是很轻睡的那个男同事，所以他不可以有什么声音。那结果我的声音是超级大声的那个磨牙，他就他就不只是有磨牙，还有打鼾嘛，所以我就想说，我没有感受到我有什么声音嘞，所以呢，我就觉得我的那个磨牙的情况是很天崩地裂的，很够力的啦，我很像可以把整个墙壁给拆掉，所以呢，我就只是很简单的，就是听那个周登就是讲说可以把两条紫色的戴在颈部，同时可以降血压，所以呢，我就是这样子一路这样子戴下来，到现在为止都 OK 啦。我希望那个天崩地裂可以不见掉，谢谢 SK，谢谢周登。OK，哎，天崩地裂不见掉哦。是要戴多少条？你戴多少天我哦？现在我已经戴了5条好了，越加越多。对，因为开我也发现他那个精力很好。刚才我们就听到李先生他讲说他可以扛那个煤气上楼，对，扛那个煤气上楼啊。我可以跟大家讲一下，如果是说你还没有带上，或者是新朋友的话，或者是你带了一阵子，你觉得好像没有什么拉丝的话，恭喜你身体很健康。那对我来讲，其实就是产品还是品牌都好，就是不要太心急啦，因为它是需要时间去慢慢输送好营养给身体嘛，因为我们的一些病痛还是一些小毛病呀、健康问题，它不是说今天马上就产生，它也是累积上来的，所以呢，它也是需要时间去挖掘跟改善，然后需要去改善它。那不要以为说你戴了几天好像没有什么拉伸，就以为没有效果哈，但不是这样的，因为呢，它其实像我带了几次的经验啊，从今年3月头开始1条带到现在要5条，所以就听周任他们讲嘛，然后它会慢慢吸收我们的那个营养会输送到我的体内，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得到我们的芯片旁边会变黑，所以呢，我就觉得它其实都有在工作，然后你好好疼爱你的能量环，跟他讲我爱你，然后他会给你很多的精力啦，哦，放心，还有很多的财富，谢谢。没有你，如果有机会你拿3月份的那个自拍相跟现在哇这个180度的变化啊，那个真的这么帅了，越来越帅了，越来越年轻了。那个我们那个周登豪每次都跟我开玩笑，他讲我就每次会问他，因为我WhatsApp他的时候，我会问他讲，哎，周登老师你记得我吗？他讲白面书生。所以有很多时候跟大家讲，如果是说你是刚刚进来的朋友的话，或者是已经不断的跟随我们的拜六的课程的话呢，其实我们会从陌生到很熟悉，变成好家人啊，就是能量家族啦。周任常常讲的是，所以我就觉得大家都要坚持好健康，而且现在很方便，就带住而已嘛，你又不用去吃药打针，又不用充电，又不用管它。那我觉得就是你花一点点钱。他可以24小时哦，360天都拼命的跟你工作这样子啦，所以我就觉得有什么样子的品牌能够帮到这件事情，而且它的那个能量跟强力是我自己可以感受得到的，而且也可以坦白讲，因为我戴久了，我的颈项哦，我觉得它有变小掉了，不知道是不是很结实啦，但是对我来讲我是会感受得到的啦。然后我也看到SK 跟那个 Jordan 哦是越来越帅啦，所以我是很羡慕他们2位。越来越帅哦，讲话又很好听啊，这样哦，我就觉得可以好好的学起来，这样子啦，增加更多的魅力啊。是，你戴了呢，嘴巴越来越甜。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哎呀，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磨牙讲到这么多出来。那他除了磨牙之外，他还有一个那个高血压，顺便分享一下。今天有很多人这样，比我更严重哎。那个高血压180，我只是140、150啊。顺便分享一下你的高血压的那个。是，对我的交出来了，就要顺便分享一下。OK， 那其实我2017年吧，我就知道我自己有高血压，当时候
我去看诊所医生的时候，我是没有办法接受，或者是也不想接受这件事情，因为我向来都喜欢。很乐天嘛，很开朗的哈，然后我就觉得不可能我会有高血压这件事情，那我就一直在想高血压跟血压高有什么分别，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很正面的去看它，因为我没有感觉到我身体还是我的感受是怎么样，我完全没有，我还是可以很正常的逍遥这样子啦。那后来就2017年到现在嘛，那我的高血压是从一开始查到的时候，我的家庭医生他其实都有在电脑里面做记录，那我的高血压，然后一查的话呢，就是170、180、190之间这样跑动哦。所以呢，在维持了那么多年，那几年，2017年大家想一想跟计算一下，我是有药就吃，没有药就忘记，或者是有药在车里面也会忘记，也是不要管它。总而言之就是不要管它就对了，因为我觉得我没有什么拉丝，对我来讲我是很强壮，对我来讲。但是呢，我一定要强调，就是因为你越不管它，它其实就是一直在往上面跑啊，就是一直很高，越来越高，它从来不会低。所以每次我去做诊所去如果小毛病发烧这样子的话，有医生给我验我的血压的时候，他就会马上写信讲说Mr. 你要进医院哦，因为你血压很高。所以我就拿了那封信，然后我也是没有管他的啦。所以基本上我就是这样子大胆。那后来随着 MCO 的期间，那我就发现到我的那个，其实我就几年前我就发现到我这边有那个曲张啊，那个血管曲张在我的左边，在这边。所以有些朋友看到我哇，你很 man 因为你有血管这样爆出来哇，变成你很 man。所以因为我给他看这边，而且我会光头嘛，然后我没有讲话的时候，我是很那样很酷这样啦。然后如果跟我讲话，我就很开心的啦，我就没有什么。那只要我天气一热的时候，我这边一定会曲张的，一定会一包上来，但是我还是没有觉得怎么样。所以后来因为 MCO 期间，然后我的保险的那个 agent 他就讲说，哎，Mr. 你好像这几年好像要 maintain 一下你的那个身体健康的那个检查，不然的话我怕那个买保险的时候会有可能有一些地方它可能比较难保到你还是什么的。哇，我讲到没有保险公司有些地方没有办法保的话，我讲不行嘞，我讲我每次都这样给钱哦，你没有保我全身我是不行的咯。所以呢，我就今年6月就正式的去再做一个身体检查，一般上是 OK， 但是当我拿报告的时候，我的那个拿报告的医生他就见我，他就换了，他就看到我的血压的指数，他讲，哎，Mr. 你还没有去抽血的时候，你就血压很高了。然后在验出来的时候，其实你血压都是很高的。那你是不是有没有听话，每天吃药？我讲说有时吃，有时没有吃。所以我就讲，这样，如果是说你这样子做的话呢，以后你的情况会很惨嘞。那因为它也会影响到你其他器官，包括了尿酸，包括了坏胆固醇这样子。如果是说你再不理它的话呢，你下一次做身体检查的时候，你可能明年就需要开始吃那个坏胆固醇的药物，就要开始多吃一个药。那除了有高血压，还有多一个坏胆固醇的药物在吃。那我就觉得我常常听朋友讲，很多身边的朋友都会讲说，吃药对身体不好，对吗？大家都会听过的，吃药对身体不好，大家都尽量少吃药。那很多朋友就听而已啦没有发生到身上的时候，大家是没有什么感觉。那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我就要很好的思考。然后我又回到我的家庭医生那边，我去找他，那我拿出6月份的报告给他看，他就讲说，哎，Mr. 你那么多年下来，你都没有很好的吃药嘞，所以你今年一定要很好的跟我吃药，做运动什么的。然后刚好昨天有常讲说要做168，然后又运动啦，跑步啦，叫我去跑步。所以他这样子讲的情况下，我就觉得再加上我们有能量华，那我就觉得他就有给我很大的一个帮助跟改善。那我从维赛节2条大概颈项紫色的，然后到现在为止呢，其实已经来到10月份了嘛。所以呢，我在从6月到6、7、8、9到这个时间，我又回到我的家庭医生再检查一下，就想说他看一下我的血压怎么样。他就讲说很好 ，Mr. 你又有请来又有168，然后又有做这个能量跟运动，所以我的恭喜我自己，然后感恩我自己那么听话，也谢谢昨天跟 SK， 每次拜六他就讲你练168、168，然后运动，每次都是这样。所以我就觉得哇，
这两个老板，然后领导都一直跟我讲这个东西的话，那我怎么不听呢？所以呢，我就乖乖听话了，然后开始Jordan有建议我说吃半颗药，然后我就做，然后不难，一点都不难，168一点都不难。然后医生告诉我说你是一个很好的病人，然后他讲说你的血压从178170、890之间，然后现在维持在130、120左右，然后有时候会去到130多这样子。那基本上他讲说，本来他讲6月份到10月份，如果是说你的血压没有下来的话呢，他还要叫我再去做这主要的在 body check up 这几项主要血压高或者胆固醇这个，哇，我讲还要我花钱呢。我听到又花钱了，好像我就真的很乖了，我就真的很乖在做。所以呢，到现在为止，医生就跟我讲，你的情况很好，他允许我明年甚至6个月后再去做一个 body check up。他讲说你这个每天一定要保持着，所以我非常感激跟感恩能量环帮助我那么多，同时昨天跟SK 的那个不断的每个拜六拜三不断的讲，然后吸收了很多知识。谢谢大家。如果你真的有一些不想吃药的情况，如果是你有高血压的情况，你来跟我一起比赛你跟我一起比赛我会跟你一起分享更多，然后就希望大家一起好健康，把钱省下来，可以更加的逍遥快活谢谢大家。对对对。